溜滑梯，对呀、啊，要去公园，对不对？出发啦！出发呢！爱小胖，我爱你呀，爱你哟！海云，你跟着。哇，看到树木了！对呀、啊，好漂亮哦！那是什么房子？房子对不对？我们的骑士。太快了吧？真的？开车的，有一种外人状态，太快了吧？那我们等等跟司机说好不好？刚刚早上就来这边，刚刚红灯停，绿灯跑，红灯停，这么就是他的，好可爱哦，王海明好可爱哦，蛮亲近的。你说拜拜，拜拜，我们要去跳舞了，拜拜。我想我们要吃把岩浆吃掉。